人生不设限，青春就现在。各位家长，我们的才艺大比拼马上就要拉开帷幕了，我希望各位家长和同学一定要抓紧排练，争取出彩出圈。好，蔡校长，我们家子涵，他爷爷。 过来排练，怎么一保温杯水都没有喝完呢？校长，我们家建国的降压药你得提醒他按时吃呀。蔡校长，能不能给我们家张同学往前调一调？他个子又不高，站太靠后了，回家闹小情绪。哎，蔡校长，我们家老干部排练老积极了，能不能发个优秀奖鼓励一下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，我们也是。哎，大伟同学，来来来，欢迎大伟同学。 今天呢，我要重点表扬一下大伟同学，他在本学期的视频剪辑课的考试当中啊，获得了第一名。鼓掌啊！大伟同学不仅软件用得好，兴趣爱好练得好，看看这身体活力，保持得好。本校决定特此要向他颁发本学期70岁年龄段的3号学生。哟。 今天家长们走进校园，让我们拭目以待，不设限的人生到底有多精彩？好，妈，排练要迟到了。好，来了，来了。 宝贝儿，你放学了，奶奶要去上学了。王姐买菜呢。哎，爸，记得吃药哈。就我这身体，还用吃药？我，那我带上。爷爷，好好表现，争取当班长。行，咱们看看谁更棒。
心上早已决心向着前。 今日重阳，登高望远，真是心旷神怡啊！可惜今日王兄没有来啊，不然咱们兄弟几人共饮这菊花酒，岂不是人间美事儿啊！<笑>王兄，来来来，就等你赋诗一首。好，咱们都是年少离家。 今日有一诗正合你我心意，独在异乡为异客。独在异乡。 回忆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
哎，别！抱歉，小伙伴们，拖更了几天，因为我们现在正在被围困。啊！回归了，回归了！前一段时间跟着老师周游列国，嗨，被围困了7天，没水没粮的。今天我终于可以拍回归视频了。 还在荒郊野岭当旅行博主呢，咱该往哪儿走都不知道。岁寒，然后知松柏之后凋也，师傅教过我们，做人要坚强。师弟，你说对不？这一路真是太倒霉了，先在宋国被困了5天，又在陈蔡被困了7天。嗨，做人一定要乐观积极。你多学学师兄，还在看书呢，多么安之若素。既然前途无路。 我看，放弃，不也是一种智慧吗？何言被困住？要坚定自己的理想，再艰难的路也会走出去。跟着我，往前走。哎呀妈，高大，太高大了！报仁义之道，以遭乱世之患。 其何穷之为？真希望我说的话有一天也能被记录下来。虽然现在我只是个新人博主，但我敢想、敢走。老师，等等我。 是随在每个浪漫的夜晚。 却是很清晰，陷入矛盾与恐惧，逃亡现实的梦境。人生总有许多问题，有谁能给我指引？天空奔走，明什么遮住我眼睛？宁愿如风，散雨飞晚，灯火阑珊，我心淡然。烟火陌生，一世谋爱，我们都终将释怀。山川湖泊。 我想追寻千里万里，不及眼底，哪里都是云，哪里都有意义。没有期待就不会在失望中溃败，短暂交错的意外，舍弃不掉的依赖。我很勇敢，我不遗憾，我接受离开，只是情绪作祟在每个浪漫的夜晚。
期待中不会在失望中溃败，短暂交错在意外，舍弃不掉的依赖。我很勇敢，我不遗憾，我接受离开，只是情绪作祟在每个浪漫的夜晚。看清的总是看不清，看不清的却是很清晰，陷入矛盾与恐惧，逃往现实的梦境。人生总有许多问题，有谁能给我指引？天空不透明，什么遮住我眼睛？没有期待就不会在失望中溃败，短暂交错的意外，舍弃不掉的依赖。我很勇敢，我不遗憾，我接受离开，只是情绪作祟在每个浪漫夜晚。山川湖泊我想追寻，千里万里不及眼底，哪里都是你，哪里都有意义。是这样吗？师傅，你会吗？锲而不舍，金石可镂。师傅，我有天赋吧？光有天赋不行，还得花功夫。研究对了，锲而不舍，金石可镂。哎呀，你赶紧给我下来练功！不行啊！哎呀，师傅不行了！师傅，我也想学醉拳。花功夫就能学到功夫。师傅，我替春姐看看，他们都在忙什么？刚才不在这儿啊，我怎么不在这儿？给我看看呗，看看呗，给我看看嘛。别跑！你给我站住！
我叫小狗，哎，这是我的主人。拜拜，小狗。其实呢，我是一只有魔法的小狗，你们都不知道而已。比如，3、2、1，开门。哎，手机。摸狗头。再比如，赶饭时间，完美的魔法。哎，现在没胃口了。天气真好啊！墙上的魔法影子说，今天是我很特殊的一天。好吧，那就芝麻开门吧。早啊，小花，你今天开花了呀？你好啊，椅子。哎 ，no， 哎，不用挡我，我这会儿不撒尿，这真是的。珍珠，你还是那么美，要不要一起摇尾巴呀？啊，真高了，差点忘了，喝水的魔法师，就一声，哇，然后吐舌头。头的魔法师叫两声，哇哇，然后使劲摇尾巴。当然，最无敌的魔法就是摸我头，还是摸我头，百摸不厌呐。哎，小狗，你怎么今天一个人？一只狗啊？哎，怎么了你？没精神呢？哎呀，终于到了。哎呀，好累呀，睡会儿先。也不知道。还能不能再见主人一面？Thank you.
旺财。不喜欢？那馒头？馒头也不行。这么小的小狗，要不然就叫小狗吧。喜欢小狗这个名字。好，那我们就叫小狗。小狗。能够握紧的就别放了，能够拥抱的就别拉扯，时间着急的冲刷着，剩下了什么？原谅走过的那些曲折，原来留下的都是真的，纵然似梦啊，半醒着，笑着哭着都快活。谁让时间是让人猝不及防的东西，晴时有风有时雨，争不过朝夕，又念着往昔，偷走了青丝却留住一个你。岁月是一场有去无回的旅行，好的坏的都是风景，别怪我贪心，只是不愿醒，因为你只为你愿和我一起看云淡风轻。忘了能够拥抱的就别拉扯，时间着急的冲刷的，剩下了什么？原谅走过的那些曲折，原来留下的都是真的，纵然似梦啊，半醒着，笑着哭着都快活。
乖乖，你看老爷，玉成的品种装的馒头多好，又光亮。这是我的饭菜，这是我的老爷和姥姥，他俩不仅霸占了我餐桌的半壁江山，也霸占了全中国人餐桌的半壁江山。你看这个小馒头，多乖呀、啊！哎，我姥爷小麦育种专家，我们全国人吃的每八个馒头中，就有一个来自他培育的小麦。光吃馒头多噎得慌，小乖乖，多吃点白菜，吃白菜长聪明。我姥姥蔬菜种植领域专家，主攻白菜，中原地区近一半的大白菜都是她的杰作。你怎么在家也跟我竞争啊？你这实验室可竞争不过我。你不就是领导了一地的小麦吗？老爷领导的小麦可不一般，专门设有选秀擂台，他一定要选出最能抗风的那个。姥姥的白菜也必须经过严格的选美比赛。他们说我现在还是一颗种子，会慢慢长大开花结果的，但我怎么感觉他们都更关心田间地头的结果。小乖乖，你看姥姥研究白菜，姥爷研究小麦，以后你想研究啥？鱼，以后我要去养鱼。我想让餐桌上更丰盛一些。Thank you.
走感到疲惫的时候，希望在下一个路口，在放手和追求之间突然抬头，星光在为你加油。甩掉所有烦恼，别再停留，再渺小也值得感动。紧握那些闪耀的梦，是明天你的笑容。乘着风奔跑路上，滚烫着梦想，就算被嘲笑又怎样？乘着风才能抵挡任世界多慌张，热爱是不变的方向，乘着梦用力